明兰即嘛是赛车赛甲去原街台中有一个桥倒摆的人呢，不满这个轿车向向的侧立正面过来换车道，所以讲对这台轿车一直二喇叭，佮停伫路边落车找这个轿车的驾驶理论。这个轿车的驾驶呢，当然介到去原街。 乌色旅行车停红灯，看到正面车道无车，拍方向灯准备正越，叫后壁骑机车民众骑喇叭来提醒，想到互两边开始伫咧烧量。骑机车民众叫向向正越的乌色旅行车行一条，问驾驶敢袂晓看路，想到赛车的驾驶搁家加。不会看哦。 我眼瞎了，出来不会看哦。瞎了嘞！啊，你再比一次。没有，你刚比什么？啊，好可怕！啊！这件行车纠纷就发生在昨暗时8点，台中西屯和南路二段，两边一句来一句去，无人要退让。骑机车民众气到要死，决定报警处理。经警方到场了解，双方表示暂不提告。我方向灯打了，我就要出来。打出来，嘿，一般正常都看唔到啦。如果你是驾驶，我会河西道线啊。 对啊，这样就是比较好的。对啊，就是比较不要再起争议嘛。因为变换车道，互两边伫咧相骂，其他汽车驾驶拢认为变换车道时本来就应该加注意车路，互相商量，较袂引起无必要的纠纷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